汤圆是我最要好的朋友，我们打招呼的方式很特别。来，村里有个姑娘叫小花，走。有人。有人。5000年的风和雨啊，闯了多少梦？有人。我发现了一个扎心的真相，在我的眼里，狗狗是宠物，是家人，是重要的家庭成员。但是在狗狗的眼里，家是它的，房子是它的，我是它的奴隶。宝贝，想吃自己去拿啊！都把你给宠坏了，还要我帮你猜，这牦牛肝有这么好吃吗？它都是原片现切，一掰就碎，补铁养血，富含多种微量元素，营养又美味，这配料表是真的很干净，猫猫狗狗都可以放心吃。没想到啊，汤圆和嘟嘟都能吃上佛跳墙了。有牛肉、鸡肉、山药、胡萝卜和豌豆，精选牛大骨8小时温火高汤熬制，看得见的真材实料。山药保护胃肠道，豌豆补充膳食纤维，胡萝卜对眼睛好。零淀粉、零诱食剂，毛孩子吃的放心。咱今天给汤圆做个耳朵护理，一拉一撕一掰，管内还自带清理液，用起来非常方便，棉棒柔软不伤耳道，每周清理一次可以预防耳螨，耳螨还会传染给人。独立包装，干净又卫生，一定要定期给狗狗清洗耳朵，猫猫狗狗都能用。你看你多脏，赶紧给你们家毛孩子也准备一袋吧。有人。好，汤圆，你身上痒应该选什么？好，让我看看你选的对不对。还真让你选对了这款皮肤喷剂。狗狗经常在草坪上玩耍，不免会有螨虫叮咬，这时派迪诺的皮肤喷剂就起到了作用，在狗狗叮咬或过敏的地方喷几下，喷后会形成一层保护膜，抑菌除螨。养宠家庭真的很有必要在家中备一瓶。沉浸式刷牙，一定要清洁到位。你自己看看你多脏，刷完真的挺干净的。它还可以用来擦耳朵，你看看，耳朵还挺脏的。汤圆，你选哪个？不错嘛。汤圆选的是派迪诺的辅酶 Q10。如果狗狗没走几步路就出现大喘气，喝完水就咔咔咳，这时狗狗的心脏可能出现了问题，尤其是泰迪、博美、比熊这种小型犬，或者是被主人喂得过于肥胖的狗狗。随着狗狗年龄增长，体内产生辅酶 Q10的速度就会下降，这时候就需要补充辅酶 Q10了。99%的高纯度辅酶，搭配叶黄素，全方位呵护，给你们家毛孩子也提早预防起来吧。好嘞，谢谢。好，很棒。好久没有带汤圆出去走走了，难得这么好的天气，考虑到这么长的一条路，怕汤圆累着，故而给汤圆买了一个旅行包。这个包真的很好用，质量非常的好，两边都能打开。顶上还有天窗，狗狗还可以沿途看看风景。两边都有透气网，另外一边有拉链，可以方便狗狗进出。旁边的袋子可以放狗狗的用品。底下是个是万向精英轮，前面两个可以360度旋转，推拉杆有3段自由伸缩，拉起来非常的轻盈，一撕一捏非常的方便，非常享受狗狗分享你的喜悦。汤圆也非常喜欢这个宠物旅行包。汤圆，你看这是什么？泡过奶的小羊蹄，你家毛孩子吃过吗？整只羊蹄浸泡在奶中，软香酥脆，脱脂膨化做成酥脆耐啃的小羊蹄，磨牙又补钙。你看汤圆和嘟嘟都非常喜欢，他们都没空拆家了，让你们家宝贝也尝尝吧。今天脱一只，明天再脱一只，听我的，赶紧给他安排一双拖鞋玩具吧。狗狗玩到真的停不下来，鞋子里可以发出声音，麻绳可以磨牙，拖鞋的设计让狗狗爱不释口。
你看汤圆在那里忙个不停，我也可以安心做我的事情。汤圆和嘟嘟一人一个，也不至于抢来抢去，也赶紧安排一个吧。汤圆，系统要不要？不要我帮你冒一个。一条6条。6条碰，我打碰。好了。8条。2条碰。3桶。汤圆还要不要3万。我碰。不好意思，我胡了。什么？你胡了？让我看看。你真胡了。给狗狗洗澡的正确操作：打开盖子，倒入沐浴露，加满水摇一摇，按压气囊盖，喷在狗狗身上，搓出丰富的泡沫。手洗不到的用它也可以。洗澡就像按摩一样，小指缝也能洗干净，省时又省力，狗狗舒服不抗拒，用完挂墙上很方便。汤圆，看了那么长时间，眼睛休息一下。爸爸给你买了好东西，快去看一下。好，汤圆，把它拿给我，我给你打开。我给汤圆买的就是这款派迪诺的蓝莓叶黄素片，每瓶里面有300片，主要成分就是万寿菊、蓝莓和叶黄素。如果您家的狗狗眼睛是浑浊的，有泪痕、眼屎多，可千万不要再忽视了，抓紧给它补充一点叶黄素。这个叶黄素狗狗本身是没有办法自动合成的，再加上狗狗摄入的食物单一，是需要额外补充的。为了狗狗的健康，请及早预防起来吧。狗狗频繁甩头就要注意了，有可能是耳螨，因为狗狗的耳道是呈 L 型的，用棉签掏不仅把耳垢捅到深处，有时还会弄伤耳道，所以建议使用这种软管的滴耳液，1周2次可以预防耳螨。滴进去揉搓耳根，让它自己耍一耍，最后用纸巾把脏东西擦出来。猫咪狗狗都能用，赶紧入手1瓶吧。热茫茫腾空，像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。轰轰烈烈，青春汤圆这2天老是频繁舔脚趾，原来是指尖炎犯了，有时还不让碰。还好家里准备的有虫子汤，每天2次喷在患处，植物成分不怕舔，养宠的家庭记得常备哦。